这手机，姐夫，骑个车干嘛去？我吃屎去，你去不去？哎呀，这猪脑子！姐夫中午没吃饱啊？别动！姐夫不是我弄的，不是我弄的，我一直都在睡觉。什么东西它大惊小怪的？我问你那打气筒有没有看到？轮胎没气了。姐夫，这我知道，我来给你打。带我去玩，我才给你打爆！哇！你想干什么？把它打爆胎是吧？没有，我想打快点，你带我出去玩一下呗。玩，一天只知道玩。姐夫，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姐夫，等我一下。上来吧。先下去。上来。杨涛，回去了。姐夫，这张生一个都找不到，一个都没站起来。对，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桑葚眼睛瞎了，没找到你。姐夫，这手上乌漆嘛黑的怎么办呢？手放泥巴里这样摩擦，它就干净了。真的吗？姐夫怎么搓不干净啊？越搓越脏的。姐夫，你等等我。使劲搓。杨涛，上档。好嘞。姐夫，这个东西我能吃呗？你也坐月子是吗？狗屎都想吃你。那剩下的这些怎么办？你又不坐月子，留着等一下给我吃。好，姐夫，我知道了，我不坐月子，我不吃。哇，真好吃！
咋样？我吃都没吃，咋样？你往里面下毒了？这么心急？没有，想来尝一下看。又想邀功吧？你做的，杨涛他净在那里玩了，对不？不好吃。我就说嘛，他烧的肯定不好吃。我跟他说你不喜欢吃这个，不喜欢吃，他偏说你。姐夫，幸好我来了，要不然又是我背这个锅哦。你咋来了呢？我不是叫你在家里待着吗？你来干什么呢？我是说哈，他怎么一次都不来看我？就你那个样子啊！哎，就你欺负我吧？好吃，比你做的好吃。这是我做的，不好吃，难吃死了。拿去。不好吃我自己吃，手做的香的味米甜。你看，来，爸喝饱了，来喂奶奶了啊！来，睡着了，问人类死开，别吵醒了。